公公是一朵雲，想起公公時就抬頭看天空，有時烏雲密布，但再等一天，天會亮起來，你的心也會雲淡風輕。下課了，每天都是第一個跑出來學校的小青蛙，今天是最後一個離開。傍晚的燕子飛得很快，小青蛙卻一點兒也不想和它們比賽。以前快要下雨的時候，小青蛙會和媽媽公公到這裡比賽往上爬，公公總是跑第一。和媽媽公公一起看雲，一起期待下雨。下雨前有風，風中有遠方的花香，好舒服啊！小青蛙很快就能忘記公公不把第一名讓給他的不開心。雨水滴滴答答落下，又濕又涼。那時公公總會說：青蛙啊，皮膚就是要濕涼涼的才舒服。但是公公不在了以後，媽媽就不再想來這個小山丘了。她說她會想起公公。小青蛙很希望自己可以多想起公公，這樣的話，他就知道今天的句子該怎麼寫了。我的公公像是，這個句子很簡單啊，大家都這麼說。我一定是忘記公公了，所以寫不出來。小青蛙這麼想。小樹蛙和小牛蛙很快就寫好他們的句子。小樹蛙總是賴床，他做的句子是：我的公公像是我的鬧鐘。小牛蛙胖嘟嘟，他做的句子是：我的公公像是一個大廚師。小青蛙並不覺得他們很厲害，因為他們每天都和公公在一起，才能寫得這麼快。小青蛙看着天空，它還是沒有辦法為那個簡單的句子填上幾個字。那片雲像是一朵花，那片雲像是一串葡萄，更遠的那一片雪像是一條魚。雲越來越多，越來越黑，也越來越重。最遠那片大大的雪像什麼？像什麼呢？小青蛙睡着了。青蛙啊，皮膚就是要濕濕涼涼的才舒服。小青蛙好像聽到公公這樣說，但是叫醒它的是滴滴答答的雨水。那片像花的雲變成一朵更大的花，葡萄被風吹乾，掉了幾顆，魚不見了，變成了魚，游向大海。那片好大的雲變得比較小了，現在它看起來就像是公公。小青蛙知道它的句子該怎麼寫了，它也把這個句子告訴了媽媽。我的公公像是一朵雲。小青蛙說：公公是一朵雲？媽媽好像不太懂的樣子。是啊，公公可以變成很多不同的東西，有時會變回青蛙，也會變成我們最愛的魚。媽媽說。現在媽媽看起來也喜歡這個句子。青蛙啊，皮膚就是要濕濕涼涼的才舒服。小青蛙和媽媽一起說出一樣的話，真好玩。我們來比賽。媽媽還沒說完話，就往山丘上跳。等等我，小青蛙從沒看見媽媽跳得這麼快。蹦蹦蹦，兩隻青蛙一齊跳咗上山丘啦。媽媽，我們以後也會變成雲嗎？會啊！哎呀，又讓你公公拿到第一。